这是一个高度发达的外星文明，他们肆无忌惮地穿行在宇宙间，专挑那些资源丰富的星球，然后将其榨干殆尽，以此来壮大自己的势力。20年前，他们曾派出了先驱者来到地球，结果人类大获全胜。人们利用外星人遗留下来的科技，打造了一套先进的地球防御系统，并在太阳系内建造了多个防御基地。可就在今天，关押在51区的外星人俘虏突然变得兴奋起来。在这20年来，从未出现过这种现象。大卫临危受命，立刻前往中非一探究竟。这里有一艘20年前唯一着陆的外星飞船，在飞船的正下方还有一个被钻孔机留下的痕迹。进入船舱内部后，大卫发现系统自行启动，并向太阳系外发送了一条求救信号。地球的位置已经彻底暴露，而且所有和外星人接触过的平民都在脑海中看到过一个圆形符号。与此同时，在月球基地的上空，毫无征兆地出现了一个巨型漩涡，基地立刻拉响了红色警报。下一秒，一艘球形飞船从漩涡中心缓缓出现，这跟圆形符号高度相似。大卫认为这艘飞船的设计和科技跟袭击地球的外星文明截然不同，可有了上一次的前车之鉴，各国领导人纷纷同意先发制人。 Take him out, Commander. 球形装置被成功击落，坠毁在了月球背部的陨石坑中，但并未侦测到生命迹象。大卫不顾上级的反对，跟着探索小队一起来到了坠毁现场。在这里，他们发现了一个装有白色球体的牵引机。大卫打算将其带回51区，可就在这时，一艘巨大的外星飞船缓缓崭露了头角。飞船的直径更是高达4800公里，这个体量可是20年前的10倍之大。强大的引力撕扯着整个月球，一时间，月球表面尘土飞扬，陨石腾空而起。危急关头，杰克他们成功抓起了牵引机，可穿梭机也突然失去了控制，基地立刻启动激光炮反击。可外星飞船有坚固的护盾，人类的武器丝毫起不了作用。等外星飞船能量汇聚完毕，立刻启动了重型武器。紧接着又摧毁了亚太防御系统。如此强大的外星文明，人类岂是他们的对手？好在大卫一行人躲在飞船下方，暂时还算安全。可地球却没那么幸运了，飞船所到之处，瞬间化为灰烬。杰克一行人借助引力回旋的间隙，成功逃离了危险。最后，飞船紧紧吸住地球，覆盖了整个大西洋，东海岸遭到了毁灭性的灾难。总统见状，立刻赶到基地，把自己关进了实验室，和外星人来了一次面对面的交流。看到圆形符号后，外星人更加激动起来。危急关头，老黑抽出双刀，狠狠刺进了外星人的背部。与此同时，外星人利用等离子钻孔机开始向海底发起了攻击，钻孔直径足足有 1.6 公里。大卫突然意识到，外星人的目标是海底的地核，一旦地核被破坏，地球磁场会立刻消失，到时候大气蒸发，将会毁灭地球上的所有生命。不过大卫推测，如果飞船真是蜂窝结构，那中心必然有一只蜂后，只要消灭蜂后，就等于消灭了所有外星人。他们打算利用携带冷聚变弹头的轰炸机，从而摧毁蜂后。时间紧迫，所有飞行员整装待发，是要和外星文明决战到底。面对外星人的猛烈攻击，无数战机相继陨落。小黑立刻指挥舰队调整好队形，然后全体向下俯冲。他们必须要保证轰炸小分队顺利进入外星母舰的内部。可就在这时，密密麻麻的蜂群战机向他们发起了突袭。一阵激烈的交战过后，轰炸小分队借助飞船侧面的缺口，成功进入了外星母舰的内部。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是外星人设下的圈套。所有战机的引擎同时出现了故障，他们利用先进的技术冻结了所有的核弹头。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小黑决定冒死一搏，他请求总部手动引爆了核弹。可他们还是低估了外星人的防御能力，核弹的威力瞬间被能量罩抑制。如今最后的希望只剩下这个球形装置。博士立刻拿起切割机，二话不说直接开切，可坚固的铁门依旧纹丝不动。无奈之下，博士找来了20年前的激光枪，铁门果然被轻松切开，一颗白色球体破门而出。白球竟然开口说话了。原来在几千年前，掠夺者用同样的方式毁灭了他们的星球。作为唯一的幸存者，白球拥有整个文明的科技结晶，能够制造出足以打败掠夺者的秘密武器。不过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了，因为刚才在激活的时候，蜂后已经探测到了他的位置，而且正在赶来的路上。众人被吓得目瞪口呆，只有大卫冷静地想出了一个鬼点子。他打算把白球藏在隔离室，然后把信号发射器安装在装满冷聚变核弹的牵引机上，再把蜂后引诱到无人区。一旦他靠近牵引机，就利用护盾发生器引爆核弹，这样既能消灭蜂后，基地也不会遭到破坏。可现在还有另一个问题，由于卫星被他们摧毁，所以得有人手动操作，这无疑是在自杀。
可在人类命运面前，个人牺牲又算得了什么？前总统汤姆早已穿上了飞行服，他称自己才是最佳人选。他要像20年前那样亲自上阵，成为一名让大家永记于心的男人。飞行员从昏迷中醒来，发现周围一片战火，到处都是外星人的身影。他迅速解开绳子，潜入水底，整整憋了3分钟，这才躲过了外星人的搜查。在这巨大的外星飞船内，拥有完美的生态循环系统。紧接着，几人闯进了中心区域，他们打算盗用外星人战机。杰克为了给大家争取时间，主动和外星人打了个招呼。Excuse me, down here. 还顺便留下了到此一游的证据。这顿骚操作成功激怒了外星人。危急关头，小黑成功启动外星战机，及时帮杰克脱离了危险。一阵惊心动魄的追逐过后，几人成功逃出了升天。而此时的基地正面临着丰厚的进攻，这将会是人类文明生死存亡的终结之战。To those of you listening, no matter your nationality, color, or creed, I ask that all of you pray for us. No matter our differences, we are all one people. 成千上万艘蜂群舰一拥而上，重型武器加上坚不可摧的护盾，人类毫无还手之力。不过汤姆已经出发，再坚持一会儿就可能有获胜的希望。帕利也紧随其后，亲自为父亲保驾护航。在女儿的掩护下，总统成功进入了丰厚的母舰。接着大卫启动护盾，总统毫不犹豫地引爆了核弹。可刚要欢呼，炮台应声倒下，外星人依旧还在战斗，说明丰厚并没有被摧毁。 Sir, is that supposed to happen? Oh my God, she has her own shield. 丰厚从废墟中缓缓站了起来，武器打在他坚硬的护盾上，丝毫不起作用。丰厚触须轻轻一甩，便可以轻松击毁战机。大卫驾驶着校车，在丰厚脚下生死逃亡。眼看大卫危在旦夕，帕蒂加强攻势，集中火力往丰厚脸上招呼，总算是攻破了他的护盾，但他的战机也被触须击中。帕蒂在空中天旋地转，幸好他眼疾手快，及时启动了弹射座椅。可这还没完，丰厚又向帕蒂冲来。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杰克及时赶来，他配合小黑和查理一起集中火力毁掉了丰厚的武器。紧接着，丰厚发出信号，无数敌机围成一团，形成了一个强大的保护罩。他们缓缓向基地靠拢。丰厚爬上楼顶，一拳击破水泥板，成功拿到了白色球体。关键时刻 ，Baby 迅速打开了推进器，几人进入巨变模式，瞬间打乱了外星舰队的阵列。与此同时，小黑发现丰厚的弱点。 就在他背部的触角上，几人加足火力，向触角发起了猛烈的攻击。当几人弹尽粮绝之际，丰厚也变得奄奄一息，他的真身脱壳而出，最终倒在了沙漠之中。丰厚的死去，让所有外星人失去了战斗力。大西洋上空的钻孔机也随之停止，人类再次大获全胜，而白色球体也完好无损。有了它的帮助，人类文明的科技将再次得到提升。在不远的未来， 人类将实现星际穿越技术，直击掠夺者的老巢。Take the fight to them. When do we leave? We are gonna kick some serious alien ass.